那么由此可知，我们要想在这一生得度，知道啊，这一生得人生闻佛法，这个机会得来非常不容易。啊，无量劫才会碰到一次啊！我们这一生是居然碰到了，无量劫当中才遇到这么一次的，不是这个机会不是常常有的。啊，开经偈上讲啊，百千万劫难遭遇啊，啊，都是给你讲真话。遇到了之后，要不晓得珍惜这个机会，不知道把握这个机会，啊，不知道把自己烦恼习气控制住，我们这个机遇非常短暂，啊，稍纵即逝，机会就过去了。再想遇到这个机会，难了，啊，太难太难了。所以什么叫善根深厚啊？善根深厚的人认识机会，啊，抓住机会，决定不能让机会空过，啊，真正发心呢，依教奉行，啊，知道三途苦啊，啊，知道人间苦啊，烦恼苦啊，痛下决心，我们一定要用力。啊，怎么个用力法呢？老实念佛。关键的在老实两个字。只要你老实，你决定能成就。什么是老实人？不犯戒是老实。啊，立一切妄想、分别、执着，那个人才叫老实。啊，落实在我们修学上。啊，二六时中，就是一天到晚呢，心里头只有阿弥陀佛，除了阿弥陀佛之外什么都没有，这个人叫老实。大势至菩萨在楞严会上跟我们讲的方法，都摄六根，净念相继，那就叫老实。这个是老实的标准啊。什么叫都摄六根呢？眼不缘外面的色尘，啊，不是叫你不看，那不看不可能的，睁开眼睛哪有看不到的呢？不缘就是你心里头啊，再不把外面的色相啊牵挂在心里了，啊，一切随缘，随他去了，啊，耳不缘生成，乃至意不缘发成，只缘阿弥陀佛。也就是说，你心里头什么牵挂都没有了，啊，什么样的想法看法都没有了，只有这么单单纯纯的一句阿弥陀佛了。这个念呢，就叫净念了。你真的清净了，啊，清净念这一句阿弥陀佛，啊，没有不怀疑了，不夹杂了，在净念。相续呢，继续不断。
作的时候也不间断，工作照常。所以念佛这个法门好就好在此地，不妨碍工作。日常生活当中任何事情都不妨碍。所以他的功夫能够相续，能够不间断，不想修其他的法门。你的功夫容易间断，念佛的功夫不会间断。口念累的时候，心里头念，口不念，那还是不间断。所谓是忆佛念佛，一是心里想佛了，口里头没有念的，那还是属于念佛。所以念佛不一定在口上，你心里头真有，叫做念佛。这个世间名闻利养五欲六尘，心里头真的没有了，这叫放下，这才叫个老实啊。